天我们就用牛排锅来做这款澳洲100天的古式西冷牛排。解冻我们一定要注意，从冷冻放到冷藏，从冷藏冰箱拿出来的时候要在室温中放15分钟时间，让牛排的温度恢复到室温，然后用厨房纸巾吸去表面多余水分，放上盐跟黑胡椒，在牛排表面涂上一层高油酸葵花籽油。为什么要用高油酸的油呢？因为你煎的时候油烟会比较少，表面涂抹均匀的油，这样的话比放在锅里更加的方便。牛排啊是以筋膜连接的，所以说像这种地方是筋膜散开也是非常正常的事儿。后切西冷可以先煎油边，煎好牛排一面煎45秒，煎四面醒肉3分钟。这个时候醒肉对后切来说就尤为重要，外面的温度是通过醒肉的时间来进入到牛排内部的，如果牛排内部完全煎熟了，外面就老了。煎多久醒多久，一定记住这个啊。西冷这条油筋一定是西冷的灵魂，非常香。煎得好的牛排都会非常嫩，大家试一下，按照我的方法煎后切，绝对好吃。快手，看见每一种生活。